一咬牙一跺脚，我花了2.7块，在网上买了10个专门用于网线接线用的焊锡端子。这个东西，其实这个东西在强电里边啊，它是经常会用到的，但是在弱电里边却很少会用得到，至少我是没有使用啊。我们来给它倒出来看一下，就是这个样子的啊。外面是一个热缩管，然后中间的话是一个锡环啊，想必应该是用火机用高温把这个锡环给它烤化，把这个接线的位置给它包上啊。那么接下来我们按照卖家的这个演示啊，我们来给大家展示一下啊。正常的话，它这个套装里边啊是可以选的，可以选择带这种热缩管的，但是咱零花钱不够了，热缩管咱就省了啊。只是用来演示。首先把它的热缩管，这是咱们自己的，给它套进来。套进来之后，我们再把这个给它套进来。尴尬的地方来了，看不看到？还短了。它这个对于网线这个拨线的长度要求挺高啊。哦呦，这个东西得很。再来拨一段，把它套进来，拨一段线芯，然后我们把它俩拧在一块儿。因为它这个直径非常的小，所以说你接线的时候吧，还不能把这个头接的太大。哎，这样就可以了。然后我们拿出火机，对着它来，我们来烧啊。这样接线就完成了啊。看这样子的话，一言难尽啊。你说我们既然都想到这种方式来接线了，那我们会不会手头有这一套东西呢？那如果有这套东西的话，我们直接来进行焊锡，最外面我们再包上热缩管，岂不更好？还有就是这种方式接线呢，我感觉效果好像一般。首先就是中间这个锡环啊，没有完全的融化。其次的话，用它接线有点太麻烦了。那如果是用 3M 的接线端子，那是否会更加轻松一些呢？我们来继续演示啊。至少用 3M 用这种接线端子啊，我们就不需要把网线的线皮破得太长了。把它俩伸到这个里面，然后我们一捏，拿钳子再给它2次的压紧，完事儿。你觉得哪种方式更加的简单实用呢？而这种东西，那是否又是智商税？是否会影响我们网线的一个传输，影响我们的网速呢？